如果人家的父母也需要换肝，你这个当女婿的，你会不会像李女士一样大意？我想不可能吧。那俩老不死不死跟我有啥关系？再说了，就他妈像傻逼似的才能干这事儿。我告诉你，你能怎么说啊？你不用这么铁儿子石心肠。你干会给你家捐，你家啥也不是一个穷三下。朋友们，都说患难见真情，可有些家庭的患难却是把恩人往绝路上逼。今天咱们要帮助的李女士，在5年前为了救公公，毫不犹豫地捐出了自己的肝。5年后，公公还是去世了，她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反倒成了这个家里的累赘。身体垮了，干不了重活，难以怀孕，最后就被婆婆和丈夫扫地出门。丈夫提出离婚，还打算让她净身出户。大家来评评理，支持李女士的点赞转发这条视频。接下来咱们一起去看看这对母子恶毒的嘴脸。这点是吧？之前来过是吧？对，他不让我进去，这是我婆婆。你现在干啥来了？你到家来之后，你一点好都没有。妈，我没赶紧给我滚！你不要动手，你不要这样！我告诉你们，今天来解决问题的，你不用这样恶毒，好不好？这再不济，现在还是你的儿媳妇儿，你现在没有理由赶人家出去，好不好？你赶紧把你这个丧门星媳妇给我整走！你不要动手！来，我跟你讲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动手。首先，这是你的妻子；第二，她是个女士，你懂不懂得尊重女性？她现在还是个病人，他妈还生老婆，来，人家里人他妈伺候你啊！你们不用这么怎么着？5年前你们怎么说的？他干嘛的？你不要碰我！你他干嘛的？我是一名法务老师，我姓郑，今天过来专门解决你们离婚问题。离婚可以，人家也同意，但是不能人家净身出户，凭什么？你告诉我。跟你做了7年，是个废物，知道吧？他啥也干不了。你离婚，你还想要东西，门都没有。要不是你俺家老头能使。我看出来了，你这个婆婆也是个恶婆婆，薄情寡义，你过河拆桥。5年前你们怎么对人家？你用着人家的时候朝前，现在觉得人家没有用了，觉得人是个累赘，想把人扫地出门。我告诉你，王法不允许，道德更不允许你们这么做。何况现在还是你们家人，还是你的妻子，是你的儿媳妇，知道吗？你们结婚7年的时间，5年前你的父亲因为肝脏需要移植，正好人家的配型跟你父亲的这个肝脏正好一致，所以你们哄着骗着，让人家把肝移植给你老伴儿身上，给你的父亲身上，给你的父亲续命续了5年时间。起初在这5年过程当中，你们对人家是感恩戴德的，因为人家对你老伴儿身体康复还有用。起初你们还说点人话，还办点人事儿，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你们开始对人家苛待，对人家侮辱。还要将人家扫地出门，现在还要将人家净身出户，凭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你他妈嫁的这家就这家的人，给你公公他妈捐了，看怎么了？那他妈是你荣幸，我告诉你，那你本分。你说人话，你都不知道，他端个台都嘚嘚瑟瑟的，最重要的，他孙子他都给我生不了了。哆哆嗦嗦是因为什么？哆哆嗦是因为什么造成的？因为什么造成的？是不是给你老伴捐肝造成的？人家现在他妈给我滚！你不要这样，你不要动手动脚的。他妈条了吗？来要打！张先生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今天我们来是跟你好说好商量的。如果你还是这副嘴脸，还是这个态度，咱们没有必要商量了。我们不是没有办法，你听清楚了，这是给你最后的体面。今天来跟你协商沟通，人家同意离婚，但是净身出户，你所谓的净身出户那是不可能的，做梦！你们一块在一起，多少钱？那我肝我也给我爸捐了，那你说我爸他身体他就活了5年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刚开始你说你们回来还对我还可以，那你说我那会儿身体也需要恢复，我确实现在体力也不好。那他妈是你该尽的义务。你在这他妈叫给你爹捐肝叫该尽的义务。你挺大的老爷们儿，你舔着脸说这话，你要不要脸了你？今天来我不是跟你说废话的，婚人家同意离，但是人家陪你过了这7年，不可能净身出户。不但不能净身出户，而且你们的夫妻共同财产，人家不是要平分，人家要多分。因为人家给你的父亲捐肝造成身体状况不能怀孕，人家不能干不了正活，自负是你们自己作的。搬起石头砸自己脚，你们觉得自己很聪明？给也给不了那么多，给你个10万8万，你就他妈的要饭就完事儿了。连闹了，他妈你说人话，你不要出口成脏，老太太，你是个女士，你懂得尊重自己。如果不给差1分少1个子儿，咱就直接报警。你看看你儿子进去，到时候你上牢里看你儿子去，你儿子在牢里孝敬您，好吧？那钱给他不跟他过了，你走水门还得花钱呢，干啥给他？给他上门星。你不给你试试，你看还干啥给他？什么娘们我看你没病，你他妈就心病，你就他妈上门星。你不用在这倒打一耙，我就问你能不能给，我不想跟你废话。能给咱们抓紧，什么东西你们娘俩？
你就打我那老的德性，叫他德性什么东西？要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你们俩是学会他妈找人了哈！德行寡义、狼心狗肺的东西，看你俩直接转卡里。那我现在这网上可以大额转账，怎么办？我以后啥也我告诉你，干不了。老太太，你烧高香吧。但凡走到法律那一步，我有可能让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行了，别逼别了，给你的。啊，我们要收到我看你他妈有钱挣的没地方花，你张过来。啊，咱们以信息为主。另外，下周一早上9点半，咱们在民政局门口，到时候我会全程陪同。你要是个爷们儿，你准时到，好吧？到时候办理离婚登记手续。走，就你们这样一家人，薄情寡义，好儿媳妇赶上你们家吗？人活在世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是非公道自在人心。正义可能会迟到，但是他永远不会缺席。你们干着这种昧着良心的事儿，你们一定会遭报应的。在2个月前，你的老婆早上5点半起床，给你们全家人做饭，厨房煤气泄漏导致发生爆炸。你的老婆全身70%面积的烧伤，面部全部毁容，紧急送往医院之后，医生给出的结论是，因为爆炸的位置离手臂特别近，只能做截肢。如果截肢，你的老婆当时是怀孕的，如果截肢，这孩子就保不住命，懂不懂？如果不截肢，大人和孩子这个命都保不住。你们俩听到这种情况，第一时间选择了逃避，给医院交了2万块钱之后，医院的面从此再也没露。医生没有办法，只能给你的丈母娘，只能给人家的母亲打电话。母亲把自己的棺材本20万拿出来交了住院。姐姐他妈什么也解决，我现在都想跟他离婚了，都长得也逼样，回来他妈恶心我妈的。你是不是这个逼样？说这话是不是人话？我要他干嘛？要不要脸？连床都起不来，他妈的！我赶紧给我离婚，赶紧滚！你不用那副嘴脸，我告诉你，人家现在这样是因为什么？人家因为给你们全家做饭造成的，因为你不换阀门造成的，懂吗？你说骗人家，你说怕花钱，你不用在这儿强词夺理，懂不懂？你们婚前，你的妻子婚前有20万的存款，可就在短短的2个月时间之内，你把这个存款，你知道密码，你转到你的名下了，你有这样干的吗？我们家钱，你说了算，你说是你们家就是你们家的。我告诉你，人是你们家的，但是人是婚前财产，懂吗？还有你们夫妻共同财产一共58万块钱，58万结合正常来说的情况下，应该是平均分配。正常离婚的情况下啊，因为现在你的老婆在医院躺着，又是这种情况，行为再加上你们这种行为，这个夫妻共同财产不是平分，58万的夫妻共同财产，其中有40万，哎呦，给人出了。听到没有？做梦！这是你的责任。婚也不离，钱我也给不了，我就他妈拖着他。怎么着？他他妈找回来耍死媳妇，不要脸！我也拖着他，能把他拖死。等他死了，我他妈再说。你不要往前凑！我告诉你，你听清楚了，法律没有这样的空子让你可钻。根据我国刑法第261条相关规定，夫妻之间是负有相互抚养义务的。对于患病或者其他失去独立生活能力的人，负有相互抚养义务而拒不抚养的，情节严重，可以判处你5年以下有期徒刑，这叫遗弃罪，你知道吧？你可以当成我吓唬你。你有钱给你不愿治，你就治；不能治，你就让他去死！你个死老太太！那接下来，既然你们这个态度这么顽固、冥顽不灵，那咱们就只能打电话报警。你看看来了之后，警察能不能把你带走就完了？你不觉得你有理吗？别给我惹钱，我给你。没理事，这是我们家，我都不我告诉你，当今法治社会，不是说你想怎么耍横怎么耍横的，你还打媳妇儿、打老人，借老人钱不还，我告诉你，哪一点拿出来都打死他，够你吃一壶的。你听清楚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件事儿听了让人心里发寒。李阿姨老伴走后，姑爷拍着胸脯说要给老人养老，让老人卖房子与他们同住，照顾方便，并且还说钱存在老太太卡上，1分都不动。可转过头就借走了40万。打了借条却不还，再次借款被拒后，姑爷就弄出个丈母娘手册，逼着老人每天读8遍之后才能上桌吃饭。为了钱，不仅对妻子大打出手，就连讨钱的岳母也不放过。今天咱们就上门替老人讨回这个公道。家里有人吗？有人。开门。那混蛋在家，坐的挺稳，天就知道在那抠手机。养的回来没事了不是？我不告诉你了吗？他腿没折，胯轴没摔碎的，不是没啥事吧？你说那啥话？你非得让他受点伤是吧？去那一趟有啥意义吗？我告诉你，那有病都不看说这吗？话，这腿要折，你是要摊大事的，知道吗？不都因为你吗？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一名法务老师，我姓郑。今天过来，我特意受老太太委托来跟你协商你借人钱不还的相关事宜，明白不？你说你们俩结婚2年的时间，就在1年前，你的岳父因病去世。你当时别人都以为你是出于好心，你主动跟老太太提出来说你别自己住了，自己住太孤独，怕人家害怕。你说把他接过来和你们一起住，给人养老送终。
可是你是怎么做的呢？你忽悠人家老太太把家里房子卖掉，你积极主动的去找到中介，房子卖了80万，当时你也说的比唱的都好听。你说这钱放在老太太自己卡里，你一分钱不动。可是老太太到你们家之后，你就说你公司资金周转不开，从老太太手里借走40万。老太太当时想都没想，也知道那时候还认为你是孝顺姑爷呢，借给你40万。借40万，当时你打了借条，你说3个月之后就还，可是3个月之后没得来你还钱的消息，你又张嘴跟老太太手里借剩下那40万，怎么着？你拿老太太当摇钱树，拿老太太当提款机呢？别那么难听，你妈不动你老太太，那钱你留着了，下胆是一死了能带走吗？当时不说好你帮我的吗？现在你找当时是不是借你40万了？是不是帮你了？可是你狮子大开口，你想把老太太所有的钱全放在你手里，老太太为啥没借？第2次借的时候，老太太为啥没借？人家自己心里想着这个钱留着给自己，万一有个病有个灾的，自己应个急，不想给你们添麻烦，不想给你们添累赘。可是你们倒好，不借给你这个钱，对你不好吗？不借给你这个钱，我妈一个月3000块钱退休金都花在咱家里了。说你妈那3000块钱好干嘛呢？小子你要不要脸？让他妈的吃饭家里什么不是钱？你是个爷们儿吧？老太太在你们家住的时间不长，这几个月的时间花你们家1分钱了吗？反倒是老太太每个月3000块钱，一个人孤零零的过的，好吃好喝的管着你。你看这上的字，什么姑爷收留恩四海，当面情重，什么圣天儿，你哪样做到了？你哪样做到了？狗屁姑爷收留恩四海啊！我怎么没收留他？他每天这谁家你心里没数吗？这是人家的婚前财产，这是人家女儿的房子，明白吗？人家女儿的房子，你们俩争吵之下，你动手打你的妻子也就算了，你还把老太太推倒，这得亏是轻微骨裂，这严重的话，刚才我说了，你是要摊大事的。小子，你不用在这漫不经心的。今天来，我们的诉求只有2个：第一个，老太太钱你人还了；第2个，你的妻子对你已经心凉了，她打算跟你离婚，明白吗？我死了，你也不等事，下周我们张家就他妈我们张家。你不要再动手啊！你不要动手！我找你是想找个有担当的男人，我没想到找一个钻钱眼里的无赖。我指定跟你离婚，我不可能跟你过。我妈的钱是我妈辛辛苦苦攒的。我们家的小子，你不用在这犯浑。我告诉你，这没理事，这是我们家，我都规矩。我告诉你，当今法治社会，不是说你想怎么耍横怎么耍横的，你还打媳妇儿、打老人，借老人钱不还。我告诉你，哪一点拿出来都打死他，够你吃一苦的。你听清楚了，是你媳妇儿，你动手打人，这也叫违法，明白吧？这叫家暴行为，听清楚了。而且老太太虽然说不是你直接把老太太腿打伤的，是因为老太太不小心摔倒的，但是跟你也有间接关系。虽然不严重，但是得亏是不严重。严重，我刚才说了，你要摊责任的。刚才我说的很明白，我不想跟你这种混蛋来讲理。如果理讲不通的情况下，那咱们只能给你讲讲法。你看看法律能不能治得了你这种行为？第一，你欠债还钱是不是天经地义？第2，你的妻子跟你离婚，既然离婚，你们夫妻共同财产必须要分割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老太太，第3条怎么写的？怎么读的？家丑不可外扬，是吧？家规都忘了是吧？领外人回来给我讲理是吧？还家规？你说什么东西？你定家规？有怎么说？小子，我告诉你，什么叫规矩？规矩是尊敬尊老爱幼，规矩是言而有信。可你做的什么规矩？不是你拿着外地手册逼老人当牛做马，他是你的丈母娘，是你的长辈，轮到你在这指着鼻子骂死老太太？我告诉你，你这叫没教养，这叫丧良心。还家丑不可外扬，真正的家丑是你在无底线的算计老人的养老钱，你还逼着老人读歪理，甚至还打骂不给吃饭，一天读8遍还不够，你还要读20遍。我告诉你小子，这叫虐待，知道吧？行啊，死老太太，下回都他妈白读了，给脸他妈不要脸，你留在这花钱本有啥用？你留着能再图要你什么脸？用你给脸啊！告诉你，我那花你钱是给你脸了，这你们8万人的羞人的福。我告诉你，这些规矩，做人的规矩，你该好好学习。刚才我说的很明白，7年的时间。你自己可以掂量，你看你手中的钱重要，还是你坐牢重要？你要进里边，你有再多钱你花不了，明白吗？这是我刚才说的，你欠钱不还的后果。还有，你们俩离婚，如果说同意离婚，咱们现在把这个离婚协议签了，你把钱该还老太太，你们夫妻共同财产一共16万块钱，这都已经提前算好的了，每个人手里8万块钱，明白不？如果同意，那你就在离婚协议上签字；如果不同意，你也可以耗着，咱们就直接报警。哪怕我们出门报警都行，不用吓我，好吧？婚不过了，成亲不过了是吧？是不是就成心要离婚？我平时忍着你让着你，不就是想跟你好好过日子吗？你是怎么对我和我妈的？我跟你说，我妈就是我的底线，我指定跟你离婚，不可能再跟你过了。就是跟你离婚的，心凉了，知道吧？这钱能不能还？你给个痛快话，我不想跟你磨叽。你日子不过是吧？成心就是过不了了是吧？行，人家心凉了，知道吧？就你这种人，首先你是个男人，你不负责任。这今天的日子
全被你坑的。你不用在这倒打一耙，我告诉你，就有你这样姑爷，你还半个儿，狗屁你是！这一共49万吗？40万进48万，多1分不要你的，这都不像你那么认钱，在这个家里住着人家的房子，还打着你自己的媳妇儿，还苛待人家的母亲，你什么东西你是？我这了啊，自己去查一下，看一下，收到了吗？收到信息告诉我一声。还有，来把这个离婚协议签好，先把这个离婚协议的内容看好，在哪儿签？桌子上还是沙发上？签好，按手印。过了，签。行，我还给你过。省得你妈过。来，签完之后按手印。来，这边你也签一下。谁他妈管你？你说那什么话？是人吗你？小子，你也是有父母的人，你说话的时候给自己多积一点阴德，好吧？最起码我妈给我花钱都会往回要，没有拿你当个妈好吧？你是那样的，给你行；你不是那样的，你这么苛待老太太，还让人家不你定的规矩。我告诉你，刚才我说的很明白，这房子不是你的，是你的名吗？这是人家婚前财产，是人家的名字。这房既然婚都离了，你还在这住，有什么意思？这房子是我爸妈给我买的。来，抓紧时间离开，好吧？抓紧时间离开，赶紧走。你的东西可以收拾。东西我来收。还有小子，你听清楚了，明天上午11点钟，民政局到时候办理离婚登记，好吧？不见不散。到时候我全程陪同，你不用在这耍混蛋，你也不用在这耍横，赶紧滚蛋！没事，李阿姨啊，一会儿你今天晚上或者什么时候，你把这个门锁换了，好吧？好。他如果再敢来骚扰你的情况下，直接打电话报警，好不好？行。明天上午11点钟，咱们就直接民政局，到时候我陪着你，好吧？行，麻烦你了。那就这么着，没事，您坐下，您不用站起来了，坐着休息，好吧？您慢走。朋友们，40万是老人的养老钱，更是他晚年的安全感，一分一毫都容不得侵占。当承诺成了空话，孝心。我国刑法第260条有明确的规定，对于共同生活的家庭成员，从身体上和精神上进行推搡迫害的，情节严重，你将构成虐待罪，可以判处你2年以下有期徒刑，你是要坐牢的。还有，你听清楚了，你现在把老人轰到门外，你涉嫌遗弃罪。我国刑法第261条同样明确规定，对于年老患病或者其他没有独立生活能力的人，有负有抚养义务而拒绝抚养的，你将构成遗弃罪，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听清楚了，我对他挺有善心的，把他赶出家还给他喂鹿来给盆，这么饿不死能百家饭能吃饱。你是个混蛋吗？你是个畜生吗？数罪并罚，你要坐的牢可不止1、2年。我他妈还要坐牢？你他妈的死吧还要把我判坐牢？你这么用？你这真是个软蛋，你真是个。别打！我走一边去！你不要动手！你的母亲含辛茹苦的，你的父亲去世的早，你的母亲含辛茹苦的把你照顾大，就你这么一个儿子，他把所有的爱全部都给了你。现在你的母亲年龄大了，生病了，眼睛又失明了，你现在正需要人照顾的时候，你们现在这么对待老太太，你我肯定给你讲了，不要老动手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咱俩不过了，你他妈都过了，我们俩差点扔我一巴，我要急了。我想跟你说呢，别吵！你他妈我家，我他妈不跟你俩玩了我。什么东西这是？太不可理喻了！先坐着，先坐着。来，等会儿，你到，坐。先坐着，先休息一会儿，没事。妈不好，妈连累了你。儿子错了这么多年，真的跟您没关系。不孝，妈连累了你呀！朋友们，家本是温暖的港湾，莫要让法与情的天平失衡。愿此家庭重归和睦，望天下子女铭记，赡养老人是爱之传承，更是法之责任。如果你也有经济纠纷问题没有得到解决，可以找我来聊一聊。那么今天咱们就在这儿跟大家聊一聊，因为咱们已经很长时间接触了，对我跟小刘也比较认识了，对不对？对我们的公司也比较了解，产品大家也比较了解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今天咱们在现场的所有的人来了解我们的一个产品，好不好？这个产品是我们公司的全头产品，叫做医美 Q3，知道吗？对于咱们这老年病，比如说冠心病、心脏病、高血压、血脂、血糖等等一系列，甚至于白血病、高血压，还有说咱们的一些癌症都有相应的一个治疗的一个作用。所以我们都有针对性的，为了担保你们的健康，好不好？我们公司特别的申请，原价是19.8万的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？今天给你们什么价格？9万8，价格合不合理？合不合适？不优惠？然后我们干嘛呢？对于干儿子，你们支持不支持？支持。优惠给你们拿到最低，你们想不想买？想。
回家吃不吃？吃不吃？吃完了以后怎么办？继续买。就从你们这些话，让我云才特别生气。你们是一句话，叫做移动的医生，什么意思？我们这叫移动电子医生，对于你们的健康也有一个保障。什么？就能监测你们的心率、心跳、三高，甚至于说是什么有高科技的产品，就跟你们孩子们的手机有互联。如果但凡你们出现心脏衰竭、头晕、摔倒，都会在第一时间拨打你们孩子们的电话，对你们有一个保障。想不想要？知道这只表多少钱吗？这只表是我们从国外引进过来的，原价是29800，但是今天你的干儿29800，你的干儿子的我送给你们人手一只，好不好？想不想要？当然，咱们说了这么多，你们是不是对于干儿子也对？所以说今天这个产品，咱们想不想带回家？想。咱们赶紧的，来，刘秘书，把这个产品什么的给大家给我介绍一下。你们的银行卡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说实话，你干儿子要掏你们这兜了，你们愿意不愿意？愿意。来，把手机都拿出来，好不好？来，没问题，要刷 POS 机，都没有微信的、支付宝的，银行卡都出来，好不好？今天只限有10个名额送你们的手表，确实是数量有限，而且我们的手表好。所以说，咱们第一个人来要刷卡的，马上就送你们，咱们现场就这个试试，效果怎么样？谢谢好的啊，请大家要珍惜。把我们的二维码单子给干嘛？这样吧，我都忘跟你说了，你跟我妈长得特别像，所以说今天这个产品是我妈你儿子给你寄，不用，您吃了必须让干妈吃。干妈行妈行，真的，因为我妈我有养老钱，我可以买。当时就没有这个东西，所以说我妈觉得心里面特别的难过，所以说妈，今天这个产品。你儿子给你报销了，行不行？所以说，看健康不等人，不要认为咱们主妈怎么样，健康最重要，也对于你们儿女减轻了负担，好不好？好，还有所谓的肖总，这是他们的客户，对不对？你们也听一下，来，您看看，他就明显来讹我们钱来了，看看，这是人家母亲在医院的视频，还有这是医院给出的诊断结果。因为你们一再强调说什么治疗这个病、治疗那个病等一系列重大疾病，人家母亲听信了你们的话，而且母亲心里想，花了这么多钱，肯定这是非常好的药，对不对？把胰岛素停了3天之后，母亲住进了重症监护室。人家母亲打胰岛素打了10多年的时间了，你们说给人停就给人停了，你们胆子太大了，挣点钱啊！这期间吃别的产品，我们怎么知道？对不对，老板？这期间，人家母亲一直服用着药物。不是你们所谓的这个产品或者是保健品，人家用的是药物。说得出我们的流程走，那肯定按照你们流程走的。我现在按照所谓的肖总是，你们是他的干爸干妈什么的，同样的套路。杨先生的母亲也跟你们是一样的，明白吗？之前给你们发鸡蛋。给你们发什么洗衣液、发拖把，他的母亲也是一样的。我干什么你？我们现在不要影响我们公司。肖总，你听清楚了，我们现在可以出去。出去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可以打电话投诉举报，举报到市场监督管理部门，举报到工商管理部门。你试试，到时候你需要拿到赔偿，可不止1星8点，到时候你公司可能都得摘牌。你听清楚了，今天咱们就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这个事儿一五一十的说清楚。好吧，一个小法务跟你们是一样的。你一个小法务，你以为你就能只手遮天？这我们老板是干什么的？我没有一手遮天，咱们有理说理。我们今天第一把这个理说清楚，第二该赔的你们要赔，明白吗？给人家母亲造成这么严重的后果，你们还在这大肆的宣传。再说，这是我们的责任，来，是你们的责任。这些所谓的肖老板的干爸干妈们，你们看一下，这是不是他们公司的宣传彩页？这彩页上是不是写的可以治那个病？人家母亲也信了这个彩页上的话，也信了他们说又是按摩脚，又是给洗脚按摩头的。让我们当相信。所以说今天还在迷糊呢。这个过程当中，他就是博取你们信任的一个过程。博取你们信任之后，他们会从中做筛选。您是听他说，还是听法律说？还是听事实来说话？你们可以拿自己的什么？这诉求非常简单，你们给人家家庭带来的负担，造成的后果，必须要承担责任，明白吗？不仅是法律责任，还要承担赔偿责任。第一，人家母亲花了9万8，我不知道你们花了多少。人家母亲花了9万8，在你们手里拿的这些药物，回家之后就吃完这3天，胰岛素停了之后就进了重症监护室。你告诉我，这个责任你不需要承担吗？干什么？刚刚跟你讲了，
按照我的叮咛嘱咐，怎么没按照你们的叮咛？按照你们把所有其他的药，你们说都不用吃，就吃你们的，就吃你们的。如果再按照你叮咛嘱咐的话，人家母亲命都没了，到时候这责任你就承担不起了，知道吧，肖总？是了，我都给他埋了，我承担得起。你说的是人话吗？大老板说这样的话，死了他给埋了，我赔了你有钱了不起？你有钱能买来命吗？这几个作业笑你们是笑你们，给你们洗脚你听见了？怎么了？我们付出的不是真心吗？你这脸变得比翻书还快，你这个脸。你这大人大你们不好吗？花点钱怎么的？你们心不甘吗？那都怎么着？肖老板，免费的午餐，你们傻呀？有人花钱我得自闭呢。怎么着？说到你心里去了，控制不住情绪了，是吗？肖老板，你听清楚了，不是你有俩臭钱有点关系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你现在干的是违法的买卖，明白不？这个地方我他妈就是天，我开这公司这么多年了，怎么着？不服咱就碰一碰。你都害多少人了？你肯定害了不少人。这肖总啊，你不要在这狗仗人势。中国是有法律保护的，包括消费者。在这里在座的各位，如果你们不个个都是法盲的情况下，消费者权益保护法第55条是有明确规定的。经营者提供的商品或者服务，如果有欺诈行为，应当按照消费者的要求增加赔偿其受到的损失，增加赔偿的金额为消费者购买商品的价款或者接受服务费用的3倍，也就是退1赔3，这是原则，明白吗？当时人家母亲在你们手里一共买了9万8的产品，9万8，现在人吃出问题来了。按照退1赔3的原则，你们要赔偿39万2。而且还有人家母亲现在还在重症监护室，这阵子这几天所产生的所有的医疗费、误工费、护理费等等的一切费用，包括精神损害赔偿2万8千元，加到一起一共是42万元。今天这个赔偿你必须一分不少的给人拿出来。我想问问你们是不是想钱想疯了？他就拿老太太的这事儿来说事儿，讹钱来了。我看你老太太值这个钱吗？我看你说什么了？来，我把不冲动，杨先生。咱不冲动，你看你这个肖老板，你看你那个嘴脸，为了钱，你不惜当儿子，不惜当孙子，在这骗老头老太太。我告诉你，你们想让别人让你多花点钱怎么了？花点钱，现在不愿意花点钱让我们。哎，姑娘，哎，我们俩生活，这不是你干爸干妈吗？你不又给人按摩，又给人叫干爸干妈的吗？叫的那么亲，像自己亲爹亲妈一样，现在又反水了。没有你来哪有这事儿？钱早掏了，知道不？如果不是你们，人家母亲进不了医院，不是你们这个产品，你们在这虚假宣传，你们还在这强词夺理。告诉你，今天如果赔偿，如果你不给的情况下，那接下来相关的投诉部门我会打电话，一直打到底。你看看有没有相关部门来收拾你们，相关部门会责令你们停止违法行为。你跟3位的聊天记录，你跟人家怎么说的？骗吃骗喝骗感情，仗着你是你自己帅，你就可以肆无忌惮吗？哇，从小到大你不忌口。经过我们调查，我们已经找到了，就住在这个小区，而且就住在这栋楼。正常来说，咱们可以直接上楼去找他沟通协商。但是我们调查又发现，他的媳妇儿现在是怀有身孕6个月的时间了啊，而且他媳妇儿对整个齐恒的所作所为并不知情。所以说我为了安全起见，为了孩子，为了孕妇着想，打电话咱们把他约下来啊，把齐恒自己一个人约下来，咱们跟他沟通先协商，你们觉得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如果可以，那咱们就打他妻电话。子不知情，我们就不为难他了，把钱要回来就行。那咱们就打电话把他约下来，看看他态度，好吧？行，好。啊，你好，是齐恒。我问一下，吴娟、王丽丽、陈可这3个人你认识吧？不认识，打错了。喂，他挂了吗？老师挂了。他怎么这样呢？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别紧张，咱们也不激动。我再给打一遍试试，如果实在不行，咱们就上楼，好吧？行啊，咱们不顾及他的情面了也。就是他声音是吧？对，号码都没错。对。你他妈有完没完就打错了。齐恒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你干的什么事你心里应该清楚。如果说你再敢挂电话，我直接打电话报警，好吧？我们是念及你有怀孕的妻子，没有上楼沟通。如果说你还不识趣的情况下，我们现在直接上楼，我们现在就在你们家楼下。识趣你给抓紧时间下来，好不好？把这个事说清楚。行，你等我。你赶紧下来。骗子。一会儿他下来，你们保持好状态，别乱，好吧？看看他什么态度，好不好？好，行。啊，他妈有毛病啊！他妈什么电话打主的？
不认识你是谁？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你不要动手啊！你不认识我们吗？你去拿回去。来，咱不激动，来，不激动，不动手。他把我给拉黑了，拿着钱就走。给我破例啊！来，小伙子，你不用在这嚣张跋扈的。现在这是你们家楼下，你不要脸了吗？啊，你干的什么事心里不清楚吗？就是不要脸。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法务老师，我姓郑，今天特意受这3位的委托。来跟你协商，你之前在网络上，你对人家又是甜言蜜语、甜哥哥、蜜姐姐的，在人手里骗完钱之后，你不联系了，骗谁钱了？你自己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，以单身为幌子，这叫诈骗，知道吗？你有家，而且你媳妇怀孕了，今天没有证据，我不可能找到你，明白吗？也不可能知道你电话，对不对？你看好，这是当时你跟3位的聊天记录，你跟人家怎么说的？骗吃、骗喝、骗感情，仗着你是你自己帅，你就可以肆无忌惮吗？我从小到大，你不忌口。我操！我跟我谈恋爱的人多了去了，他是几个？他一个都不认识。小伙子，你不用在这嚣张。来，不动手。怎么那么多钱？还说给我买房子？原来你是骗的！你先回去，一会儿回去跟你说，你先回去。你看看你们几个闹什么闹？小伙子，你这要作茧自缚，知道吗？我们娘俩不会嫌弃你的。哎，你别激动。你说，你骗了人家多少钱？你给他们还回去。你看看。挺好的一个家，让你搞定。来，咱不要激动，好吧？这位女士，你不要激动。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现在还知道保护？你不要再往前冲。你现在需要做的就是为自己曾经做过的事儿承担责任，把家照顾好，把媳妇儿照顾好，把媳妇儿肚子里的孩子照顾好。我们之所以没上楼，也是顾及这一点，明白吗？不要脸，小伙子。我对你有什么责任？你在人家手里拿了10万，在人家手里拿30万，在人手里拿50万。你怎么着？不转，你后期承担责任，到时候不是我来了，明白吗？是警察直接把你带走。你想想，那个时候孩子啼哭，爸爸在监狱里待着，你想想那种后果。你收到了吗？都收到了。告诉你，小伙子，年轻人，不要做什么事不要投机取巧，脚踏实地的。你是个顶天立地的爷们儿，别忘了。还有你这个媳妇儿，不嫌你穷，你不用出去又骗这个骗那个的，明白不？做好一媳妇儿。孩子马上出生，你干这个事儿，你对得起这个家吗？对得你媳妇儿肚子里的孩子吗？更对不起你媳妇儿，明白吗？这种问题你要是再犯，我跟你说，我一定跟你暗断一绝。不会让你再烦你。行，你别激动，好吧？事儿该解决都解决了，事儿解决开就好了。你们俩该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孩子。